双台夹击下，我们看到烟花台风步步进逼，预计周4到周6最逼近台湾。但接下来要请教的是气象老大吴哲荣吴老大，这烟花台风现在看起来会登陆吗？而台湾哪些地方要格外小心呢？老大。好的，那由于这一个台风呢是处在一个大低压里面是一个季风低压里面，所以它的这个行进呢并不是那么稳定。所以它很可能在临近台湾的时候，在路线上面会不会登陆或者是很接近的海面通过这都有可能所以这部分呢还要继续的观察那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烟花台风呢它强度上面呢已经逐渐的快要变成中度台风了，可能还差一级所以晚上或者明天清晨都有机会。那因为在这一个大低压里面，所以台湾还是很不稳定，所以午后呢还继续有大雷雨的这种现象发生。那另外一个台风呢是中度不过它现在开始受到地形的破坏也许晚上就可能会又降回这一个轻度台风了。那这个台风的这个电脑模拟呢最新状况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一个从电脑模拟可以看到，它主要呢，它的路径又比原来的又修到北边去了所以其实说它不稳定，就是因为电脑会这个调整来调整去的。像现在最新的模拟呢，是在北部的近海通过跟原来的直接登陆了又改掉了所以这个台风确实我们还是要继续的在观察。那另外一个台风呢在受到它的牵引呢又跑出来了所以这个跟原来的预测一样，是两个是有相当明显的藤原效应。那我们来看一下可能对台湾的影响也就是说我们来推敲一下它的路径。那我们从这一个美国的细集，也就是说它这个运算了21次的这个路径呢，可以看出来其实还是非常的混乱也就是说各种的可能性都还是存在的。那如果说它是从台湾东北部进来，或者是台湾的这一个北部近海通过，这两条路径对台湾的影响都很大主要是在北台湾的很大，其他地方也都会有强风豪雨的是威胁最大的两条路径。如果说它能够离更远一点的地方的北转的话影响就会相对的减轻。那因为从这一个前视预测图可以看到，这个不确定性的范围这么宽，那表示说它还是会有一些变数有可能会出现出来。那而且它走得很慢这是一个比较需要去关心的，因为走得慢的台风的话，它如果说在台湾这附近花的时间比较长，那带来的威胁就会更大。所以还有很多变数，所以应该大家随时都要注意这一个它的最新的状况。不过以目前的资料来看，大概是明天就必须针对它来发布警报了影响最大的时间应该是礼拜4到礼拜6这3天台湾地区都会受到它的影响。但是剧烈的程度就是跟刚才分析的一样，到底是走哪一条路线这是很关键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这个台风走了之后，更重要的，其实这个是相当需要注意的，就是它会引进西南气流。那西南气流的预报的话，就没有像这个台风这么难预报了。西南气流它是比较稳定、比较大范围的，电脑模拟可以模拟的比较准。那我们来看到礼拜天一直到礼拜3，甚至于礼拜4这一个西南气流所带来的雨呢相当的大，每天都是。电脑模拟呢，每天都是200-300，其实实际上的状况可能会更大，所以一加起来的话，整个期间它的雨可能会比台风带来的雨还要多所以这一个除了从后天开始台风侵袭，一直到下礼拜3、礼拜4，都要注意台湾的天气变化因为这一个天气都是很剧烈的我们来看一下明天。这个外围环流影响北台湾的雨呢就越晚就会越来越明显了。那这南部的话，午后还是有一些雨，但是不会像今天这么强了它算是有一些局部阵雨的这个几率。那周4到周6台风是最接近的时候，但是它到底会多靠近，走哪一条路线，大家还是要多关心最新的资料。不要太早去这个下结论因为它有很多的变数在里面。以上是最新的气象。